在世家万九人堕落，
弟兄姊妹平安，我们今天又来到了礼拜天，我们一起来敬拜我们的上帝。今天是复活节第二主日，我们一起来到主的面前同心祷告。爱我们的阿爸天父，谢谢你让我们今天又能够在网上一起来到敬拜你。主啊，我们在这时候恳求你的圣灵借感动我们，借着圣灵的帮助，让讲道者、听道者，我们能够一起明白圣经的话。祷告奉耶稣的名，阿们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我们每当领圣餐的时候，在祝圣圣餐的之前呢，牧师都会跟大家分享平安。牧师常常说，愿主的平安与你们同在，而大家就会回应也与你同在。而当我们领圣餐过后呢，我们就会结束，在结束的时候，然后我们就牧师又会跟大家说，哎，愿你们平平安安的去服侍主。这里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的一个的设定。一开始愿主的平安与你们同在，然后呢，正因为这个的平安，我们在主里面呢领受圣餐，而领受圣餐意表着我们跟上帝、人跟人、人跟神借着耶稣基督的平安，我们得到团契，平安团契。但是呢，这个的平安不只是停留在圣餐，而过后呢，我们要平平安安的去服侍主。也就是说，原来呢，一个的崇拜，礼拜天的崇拜呢，不是一个的结束，崇拜呢，它是一个的开始。牧师没有跟你说，愿你平平安安的回去好好睡觉，愿你平平安安的回去做你自己喜欢的事情，反而是说，愿你们平平安安的去服侍主。今天我们看了约翰福音第20章19节，这里开始呢就讲了一个故事。这一说到呢，哎，在7日的头一日，然后也就是主耶稣复活的那一个的傍晚，门徒们就锁在家里面呢，大家就很害怕啊，然后他们就很害怕。为什么害怕呢？因为既然那个罗马兵丁那些的犹太领袖可以抓耶稣打他，钉他在十字架，那么门徒又怎样呢？他们也怕遭遇同样的问题，所以大家锁在一起，在一起呢，在那边惧怕。但是为什么还要聚在一起呢？很可能他们那时候呢，是在那边悼念主耶稣的死亡。在这个团契里面，本来这个的团契里面呢，是充满了不平安，大家呢很忧愁、很忧伤，并且很失望。为什么失望呢？因为他们本来期待耶稣啊，能够带领他们反罗马政府，建立大卫的帝国、大卫的王朝，死了哦。所以弟兄姊妹呢，这群的门徒非常的忧愁，锁在一起、聚在一起。而这时候呢，我们看到门是锁住的啊，耶稣就复活的形的身体呢，是不受空间的限制，他出现在门徒的当中。圣经说他站在门徒的当中，跟他们说，愿平安与你们同在，好，愿你们平安啊，这样子。然后呢，门徒的反应是怎样的？门徒呢就非常的开心，看到了主耶稣基督。好，圣经说他们非常的开心。我们看到主耶稣呢，他第一个的分享愿你们平安呢，他是把本来的不平安的门徒带入了平安，他把本来忧愁忧伤的门徒带入了非常的喜乐，他把失望的门徒再次的给他们看到了盼望。弟兄姊妹呢，耶稣他主动的让他们看他的手和他的肋旁，关于他的钉痕，门徒非常的开心。而接着呢，耶稣第二次的就跟门徒说，愿你们平安。而第二次的愿你们平安过后呢，耶稣接着说，
哎，我父怎样差遣我，现在呢，我就要怎样差遣你们。然后呢，接着耶稣就吹了一口气，说：领受圣灵吧，你们赦免谁的罪，谁的罪就赦免；你们不赦免谁的罪，谁的罪就不得赦免。哇，耶稣第二个的平安讲完过后呢，就说我要差遣你们，并且呢领受圣灵，你们去出去吧。但是当我们读到这段经文的时候呢，我们要非常小心，特别是第二十三节说，这里说什么呢？哎，哇，好像呢我们有权柄啊，领受圣灵有权柄啊，我赦免谁的罪谁就得赦免，我看你不顺眼我不赦免你的罪，你的罪就不得赦免。哇，感觉我们很有权柄哦。但是弟兄姐妹，我们读圣经呢，记得绝对不可以断章取义，特别一些是比较难解释的经文的时候呢，我们非常的需要看整体的内容是什么。在约翰福音呢，我们来到去看约翰福音的时候呢，我们常常会发现呢，这个的赦罪的权柄是主耶稣基督，是上帝。而这个的赦罪呢，常常呢是跟啊随着什么呢，我们人的回应，我们的信心，我们有没有相信，我们接不接受主耶稣基督能够拯救我们。而我们看到呢，那些接受主耶稣基督相信耶稣的人，罪就得赦免，那些不愿意接受的呢，罪就不得赦免。这个是约翰福音，你在读的时候你会一直看得见的。而这群常常不接受的人是谁呢？就是犹太人的宗教领袖，他们自以为自己懂很多的时候，他们不接受。而不只是这样子呢，这里的二十三节这个的赦罪和不赦免的这个的动词呢，它是用被动的，也就是说不是门徒主动，哇，我有权柄赦免你的罪。原来我们在宣讲一些赦罪的信息，那个赦罪的权柄还是在上帝那边。举一个例子，约翰福音三章十八节这里说什么呢？信他的人不被定罪，不信的人已经被定罪了，因为他不信上帝独一而止的名。不只是这样子呢，我们看到在三章三十三节到三十六节，施洗约翰呢就跟他的门徒教导他们说什么呢？他说，那领受他见证的就印证上帝是真实的，上帝所差来的说上帝的话，因为上帝所赐给他的圣灵是没有限量的。父爱子，已把万有交在他手里，信子的人有永生，不信子的人得不到永生，而且上帝的愤怒藏在他身上。喂，施洗约翰也教导他的门徒说，会不信的人得不到，信的人就得到这个的永生。然后四章二十四节，主耶稣在跟撒玛利亚妇人讲话过后呢，他也教导门徒，接着他说什么呢？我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们，那听我话又信差我来的那位就有永生，不至于被定罪，而是已经出死入生。弟兄姊妹，约翰福音不断的在重复这个课题，相信的人就得救，不相信的人就被定罪。而故事的一直的发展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呢，有很多人其实亲眼看到了很多的神迹，亲眼听到耶稣的教导，他们依然选择拒绝不相信。这群人在圣经里面呢，就是那些的宗教领袖。弟兄姐妹呢，在今天而言，我是谁呢？很可能 不只是非信徒哦，甚至很多自称为基督徒的，我们未必真正的相信耶稣基督。所以我们真的要检讨。所以当耶稣第二次跟门徒分享愿你们平安的时候呢，其实耶稣要差遣他们出去传扬
这一个的福音，赦罪的福音，罪得赦免的福音，还有这个的复活的福音。他要门徒呢把这个信息宣扬出去，而这个呢宣扬呢，就好像门徒呢啊有着这一个的赦罪和不赦罪的那个权柄一样。但是记得那一个的权柄不是在门徒啊，赦罪和不赦罪的权柄是在神的手中。而这里的意思是说什么呢？当门徒呢他们把这个的福音传扬出去的时候，听见的人他们有机会听到这个福音，他们就有机会相信。当他们有机会相信的时候呢，他们就能够罪得赦免，他们就不被定罪了。而如果呢门徒呢不要自己讲，他不讲，他说这没有传扬出去呢，人家没有听到呢，他们的罪就被定了。然后呢不只是这样子呢，有些人可能听了不愿意相信的，可能呢他们也被定罪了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在这里呢可能要讲，哎呀，会不会我们很霸道啊，你说我不相信我就被定罪啊，这样是什么一个操作呢？原来不是这样子的。那个的情形是，我们人呢我们已经本来呢就在罪里面，我们已经是在罪里面了的。不管耶稣有没有来，就算今天没有耶稣的话，我们已经在罪里面，已经被定罪了。但耶稣的死而复活呢，给我们留另一个的选择，就是我们接受耶稣，我们抓住他，他就会带我们到不被定罪的领域里面，因为我们在的领域是被定罪的领域。而那些相信的人就是被带到另外一个领域的呢，他们就不被定罪，罪得赦免。而我们若不愿意相信，不愿意接受的呢，我们依然在罪的领域里面，我们因此被定罪。并不是上帝说，哦，你不相信我，我就审判你，定你的罪，让你下地狱，不是这个意思。而是本来我们都要面对死亡和地狱，然而耶稣要把我们救出来，放我们在不被定罪的领域里面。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呢，耶稣第二次的分享愿你们平安的时候呢，他是要门徒把这个赦罪的福音和复活的福音传扬出去。第三，我们看到呢过后就有一个很现实的问题了。有一个门徒名字叫多马，他不愿意相信，他说，我都没有亲眼看到，你证明给我看，我没有亲眼看到啊，除非啊，圣经说什么，他说除非我看见他手上的钉痕，用我的指头探入他的钉痕，用我的手探入他的肋旁，我绝不信。我觉得这个是现今社会很多人的反应啊，我为什么要相信啊？甚至有人说我相信科学啊，我为什么相信？我没有亲眼看到，你上过天堂吗？你看过没？哎，我们会有很多这样子的答案。但是这是很正常的，因为呢要相信耶稣不是一个简单的事情。多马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，他说你给我看哦，你给我看我就信了，你不要讲，你给我看。然后接着第一个礼拜过后呢，门徒又在相聚，那时候多马也在，耶稣第三次的说愿你们平安。这时候呢多马亲眼看到耶稣的钉痕，肋旁的伤痕，他终于承认相信，接受耶稣就是复活的主。他说我的主，我的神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耶稣接着说什么呢？他说你因为看见了我才信吗？那没看见的却信的有福了。一个人呢不相信，其实不是我们不要气馁，要一个人一听你第一次讲福音他就相信的其实不多。但是呢弟兄姐妹，反正这里跟我们说什么，当我们传福音的时候，我们把这个赦罪的福音，我们把复活的福音传扬的时候呢，
我们不要因为人家不接受而气馁，这是很正常的反应，反而我们要继续的去传扬，因为呢，总有一天这个人会亲眼看到耶稣的恩典，过后呢，他就会相信，正如多马一样。第二呢，我们看到呢，给一些你一听你就相信的人一个的鼓励。原来呢，耶稣说什么？那没有看见的就相信的，这人有福了。主耶稣的复活的神迹并不是在此结束，耶稣的复活的神迹不是一次过就当故事就没有了的。耶稣的复活的神迹呢，它是一个活动性的神迹，它是呢，他死而复活过后，他会持续传扬，继续下去呢，让越来越多的人亲眼看见、亲耳听见这个的神迹，让更多的人能够因着耶稣的死而复活，生命得到拯救，脱离这个罪恶的领域，去到没有罪恶、某罪得赦免的领域里面。所以在今天呢，我就把我的分享分成三个总结。第一呢，我们要记得耶稣第一次说愿你们平安的时候，他让门徒从不平安进入平安，让门徒从悲痛进入喜乐，让门徒失望看到盼望。第二呢，耶稣说愿你们平安的时候，是要差遣门徒出去，要传扬赦罪的福音，还有复活的福音，而圣灵会帮助门徒去做这些事情。第三点，我们要知道福音传扬的时候会有人不接受，会有人接受，但是我们成为门徒的要知道这些事情会发生，我们不要气馁，我们靠着耶稣基督，靠着圣灵传扬这美好的福音，使更多的人能够听见，更多的人能够相信，更多的人能够得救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复活节应该继续的传扬下去，让更多的人能够相信主耶稣。所以这时候呢，我要跟大家问安，我要说这句话，愿你们平平安安的去服侍主，靠着基督的圣灵，阿们。
耶稣听见我的祷告，千万人中他竟关心我的需要，走过的路有欢笑有泪水，都留下主恩典的记号。在风雨中耶稣将我紧紧拥抱，深知道他是我永远的依靠，走过的路有欢笑有泪水，将成为主恩典的记号。站在大海边才发现自己是多渺小，登上最高山才发现天有多高，浩瀚的宇宙中我真的微不足道，像灰尘消失也没人知道，夜空的星星仿佛在对着我微微笑，心声告诉我一切它都看见了，主恩典的